咳嗽，因为咳嗽就诊的病人，有时候诊断也挺难的，拍了胸部 CT，做了肺功能，做了鼻窦片，都可以，他病人就是咳嗽，有人咳嗽的挺难缓解的。这个时候医生的思路都是比较开阔的，他先考虑常见病、多发病，然后其他的也要考虑一下。这个时候咱们就有问病人，这个平时吃饭怎么样呀？有没有胃病呀？有没有反酸的情况呀？为什么问这样呢？因为咱们咳嗽之所以咳嗽，是因为咳嗽感受器受到了刺激，然后引起了咳嗽这个动作。如果这个刺激持续存在，就会出现反复的没完没了的咳嗽。那咳嗽感受器气道内肯定有吧，在食道的下道也有。如果你有反热性食道炎的话，你可能会反复的刺激咳嗽感受器，这会引起咳嗽。所以有时候有些咳嗽是由于胃病引起的。碰到这种情况，我们有时候就建议病人做胃镜，看看有没有反热性食道炎的表现。同时呢，在治疗的时候会给一些治胃的药，比如说一些抗酸的药呀，促进胃肠蠕动的药，减少反流的药物呀。这样的话，可以使病人的咳嗽得到一定程度的缓解。但是如果治疗的时候你一定有耐心，它不是立竿见影的，你可能吃了几天的治胃的药，好像咳嗽还是很厉害，它发挥作用比较缓慢，可能最少得半个月以上。所以这个时候要有耐心，这样的话就能明确一下到底是不是这个反热性食道炎引起的这种咳嗽。这也是临床常见的一种咳嗽的原因。